生活在台湾，在路上看到外国人已经是件司空见惯的事，但为什么外国人会喜欢来台湾玩甚至居住下来呢？外籍 YouTuber 分享原因，除了台湾的美食以及生活便利之外，犯罪率低以及台湾人的人情味，让这些外籍 YouTuber 有第二个家的感觉。台湾非常安全，我的东西不会不见，我忘了买蛋糕，等一下回来。实际测试，将相机跟手机都放在咖啡厅桌上，过一段时间再回来，东西还是原封不动。外籍 YouTuber 分享为何外国人这样喜欢台湾，包括美食、交通，还有24小时都开放的便利商店。我还有住过在加拿大半年、芬兰半年，还有瑞典3年。台湾是我最喜欢最享受生活的国家。台湾的好，外籍 YouTuber 感受深刻。一名来自南非的英文老师分享，选择定居台湾的一大原因就在于台湾的低犯罪率。South Africa unfortunately has a very high crime rate, and it's just not really the kind of place that I'd want my kids to grow up. Taiwan is a very safe country, and this is a massive contributing factor.You know, I don't really necessarily want to sleep with a gun under my pillow. 我是 Kiki。而另一名人气 YouTuber 来自日本的 Kiki， 放弃就读日本大学，选择来到台湾。除了喜欢台湾的美食以及文创之外，更爱台湾的人情味。我就一脸迷路的样子走在路上的话，就会有人问我说：“哎，你还好吗？我是需要帮忙吗？”这样子。还有一点是，就是台湾人真的很喜欢照顾别人。中文老师邀请我跟他的家人一起吃他们家的年饭，这样子，我觉得有一种有找到第二个家的感觉，觉得心很温暖。从这些外国人的口中，让台湾人发现习以为常的生活其实也很美好。尽管台湾小，但一颗愿意包容的心体现在文化上，也让这些外国人留下美好印象。台湾这个国家有一颗很大的心，然后去包容跟自己不一样的别人。我觉得这一点让我们觉得生活上面很舒服，很喜欢这一个国家。一三五个四。让我觉得